家好，这里是夕阳香囊。今天打算去跟房东谈一下那个押金的事儿，因为毕竟也不是小数目，6万块钱的，可能不太好要。估计真的不好要，到房东手里的钱真不好要。嗯，我也想好了，如果实在就是要不过来的话，打算就是低价房租，还有3个月嘛，提前3个月跟他说，咱们去转租的话，不是也比较方便吗？是不是？还比较联系起没折法而已，我感觉折法不太有可能接受。嗯，低价房租就他那门也没有损失，你这门也能就是比较好，比较合理。他那看看吧，现在说啥都没有用。咱俩不中啊？嗯，不愿意。就我说啥意思？那就是。不是疫情那2个月吗？我不让他免租，让就是把这房直接抵给我3个月押金，让他不愿意。他意思就是现在押金也不退，让你现在一分钱也不退。对，然后，让你现在都搬走。那他这也有点太不……我意思是，你可以给我点时间，等我找着房子，我再搬走，是不是？太不同意了，6万块钱，不退。啥呀？房那押金6万块钱。搬了。就是叫他抵房租。也不愿意，疫情期间就是本月愿意就是咱疫情不是有2个月吗？就是离疫情2个月不免呗，你再给我1个月，相当于3个月，6万块钱吗？我不要了，抵上房租，然后人家不愿意，就是现在让你搬，就是主要是一分钱也不愿意，不愿意。那6万咋容易得到月底或者啥时候找个房来搬？这，我觉得这房东太看不开事了，真是明明自己白落6万块钱，还做的这么过分。嗯。你有什么办法？那一千块都是2000的。之前我觉得那房东还不错嘞，谁知道？谁能给钱过来去？无奈，我没想到房东真的这么不同意大理。按照你说那法儿，他提前3个月租房了，疫情期间还能再赚住房租，没有比这再好的法儿了。让他现在找，不是，其实我早就说了，让他早都开始找了，但是他就是想，就是我6万块钱拿，你别想。就是、我跟你说啥？再占6万块钱。嗯，就是你现在找着，如果你现在找着，人家让我搬，我现在肯定搬走。然后，但是我现在没有找着房子，你也没有找着下家。我意思是，先叫我放到那儿，今天的事儿。这都是想开想不开。你要是正常来说，一个房东他知道白得6万块钱，提前3个月，咋都不中啊？有点咄咄逼人了。我知道你要是合同刚上，你签的时间没过，但是现在你干1年整整，对他来说其实没有啥损失。他知道稍微能爱一点，别得6万块钱，其实咋想咱都中。我找着他这玩意儿，找了要找着咱可以立马先搬。对，我现在你就要搬哪儿？搬到家里吗？当时你确实我都知道房东钱你都要不了，但是你想那个法儿，我一想对他也没啥损失，他别赚6万块钱，按说他应该能想开，谁知道？嗯。有什么办法？那这没法儿，因为虽然当时签2年，实际上你这个合理，但是人家就是不想给，没法儿。嗯，